姑娘，你真漂亮呢，你真美丽呢，真正可爱呢，真正古锥呢，我真欢喜呢，我真介意呢，愈看愈水呢，愈看愈爱呢，看久会破病哦。小姑娘，你真苗条呢，你真活泼呢，一对目睭呢，真够高人呢，你的皮肤呢，实在真白呢，你的颔棍呢，亲像烟筒呢，看久会破病哦。你若讲我看久会破病？小姐，都因为你真水真水的关系。你若予我看久，无予我爱，我一定会为你破病啦。啥物破病？安尼就是为我病休息啦。病休息凊彩啦。哎呀，我敢有遐水？有哦，你真水哦，水甲亲像狐狸精。狐狸精？都亲像狐狸精趁机遐尼会迷人。不但安尼哦。你可比亲像灵婆甲落地遐尼有灵气。哎呀！而且你的温顺甲你的歌声，可比日本的希瓦里。敢有呀？我手看来咧，糯米酥酥。哎呦，听着会惊，你的歌声比希瓦里较好听。也毋过敢若牛车咧驶落行。是你唔感觉阮香啦？小姐，你点点听。你可比亲像白嘉莉遐尼有人缘，亲像印度红番遐尼有热情。是啊，而且哦，你可比亲像美国伊丽莎白态度遐尼可爱，像玛丽莲梦露的肉弹，大家拢嘛咧讲，像碧基巴度的性感。我演啦，你可爱的头鬃，亲像山顶的野草，你美丽的目来，亲像饭店的扫帚，卖人的目睭。可比日月潭甲大碧湖，你悬悬的鼻，可比新高山，高水的嘴唇，好亲像猪口嘴，白白的嘴齿，甲咱得位，香感咱后腿，巴肚那水贵，尤其是你有迄个可爱迄种鸡卵形的面容，亲像汤盘遐尼水。你敢有呀？有哦。我真欢喜。小姑娘，你真迷人呢，你真有情呢，真有人缘呢，真有灵气呢，你真亲像呢，世界小姐呢，真正性感呢，真正目干呢，看久会破病哦。小姑娘，你真天才呢，你真聪明呢，真正亲像呢。乐理上我呢，真够跳舞呢，真够唱歌呢，亲像牛车呢，直直落行呢，听久会破病哦。